我们是手作森林，我是 Jasmine。我们今天要来讲解学生很容易遇到的问题：如何缝反口。那我们今天教室选了一份材料包来示范给大家看。那我们就开始看一下材料包里面有什么吧。好，那我们材料包里面有这个配好的布料，然后还有很清楚的说明，有做法跟执行。那我们这边的话还有材料，那这样我们就来示范给大家看吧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车缝完毕了哦。现在来教大家怎么缝里部的反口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从里部把反口翻出来咯。我们来看一下手缝需要什么工具吧。那我们第一个会需要的是手缝针，还有一颗手缝线，以及一支线剪。手缝线与一般线有什么差异呢？手缝线因为有上浆，所以缝起来的时候比较不会打结。我们现在把针跟线都穿好咯。我们这次使用的是双线。那打结的时候，把线放在针跟手指头的中间，然后绕2圈，2圈同方向就可以了。接着手指头固定住刚刚绕2圈的地方，整支针抽出来，然后再把线头剪短，这样子我们的结就打好咯。我们现在来缝反口咯。针会下在这个开口处往前1-2针的位置。那我们现在会看到结在外面，这个时候稍微用力就可以把线头拉进去咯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在下面这一片，那我们必须缝它的正上方这一片，那缝0.2到0.3公分之间。好，所以它的正下方再缝进来，一样缝0.2至0.3公分。好，我们最后缝到开口处的地方，一样会多缝2针。接着再往回头缝2针。最后要收线头的时候，一样在这一片的正下方，针挑单层出来。接着我们要打结，把针放到布上，绕2圈。接着手指头捏住刚刚绕2圈的地方，针整只抽出来。那现在你就会看到结在外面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拉住线头，绕圈，把洞绕大到你看得到为止。接着我们的针圆洞进出，进去之后一样挑单层出来。
后接着稍微用力一点点，线头就会被拉进来咯。然后我们再把线剪干净，这样我们的反口就缝完了。那最后缝完，我们可以把布打开来稍微检查一下。好了之后，就把里布套进表布内。那我们手拿小方包就完成咯，是不是很时尚又很好看呢？那我们这边有做一个皮片的磁扣设计，那我们里面的空间也很大，那基本上刚刚用到的工具都可以把它放进来。那像我们这个就可以当做一个工具包，也可以当化妆包或是出门的手拿包，那整只手机放进来也都是没问题的。那像我们这侧边有做一个扣环的设计，你可以绑上绳子，出门就可以更方便哦。影片结束喽，有喜欢我们影片的，欢迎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有想要看我们拍摄什么样的题材，欢迎大家来留言。另外，我们影片中看到的商品都可以到下方卖场链接做选购，里面也有超过3000样的商品哦。手作森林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